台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甲大家做伙来捌一字。古早讲囡仔营养不良，讲到腹肚那水龟，胸坎那楼梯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，这一字就是坎，胸坎的坎，读作科暗坎第二条。照古早台语字典解说，讲这个坎就是坎的所在，地陷，咱讲坎站。另外坎也有危险的意思，就讲坎坷。啊，若是算楼梯一阶一阶，有人讲一坎一坎，也有人讲一杆一杆。算建筑物的单位，咱讲一坎店，意思就是一间店，也阁有坎客，无人读做坎客，代表讲人生路歹行，唔是平顺的。带大家做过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坎站，会当讲是一个程度、段落或者是地步。第二个咧，人读做三骹步一坎店，代表讲三步就一间店，足闹热、足热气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咧合做伙。譬如讲出国唔捌来过遮尼啊清疏的所在，本来列准是三。卡步一坎店，无想到讲遮尔啊稀微，拢无人。来到这个坎站，有店通去食饭、过暝都会使，标准免伤悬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，读作坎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